大家都在讲嘛，服贸的这个协议啊，不能改不能动，但是这里头有很多法条啊，它是可以改可以动啊。那为什么主委你说不能改不能动啊？跟委员报告，我从来没有说过，从来没有说过服贸不能改不能动。我的说法都是，如因为我们要进行逐条审议，所以只要有修改，事上视同否决，必须重启谈判。哦，好，这个法条里都有很多啊，第十七条啊，承诺表的修改。对，那三年后，或者是撤销承诺表的这个修的意向。那个是在机制里面本身就可以改，没错，以及第二十条可以修正，还有第八条的紧急磋商，紧急措施也是可以啊，可以作为条文。对，但是主委你从头到尾都没有讲一句话。有啦，这个我讲，我讲了你听看看。好，这个啊，生效以后啊，绝对可以改，对，绝对可以动，绝对可以终止。根据相关的规定，所以为什么啊？执政团队啊，急着让它生效。我在这里也呼吁啊，服贸并不是不能终止，也不是不能改，也不是不能动，通通可以。但是基本上的要件啊，实施以后就都通通可以。还没有实施以前，生效以前啊，这里可能会啊，有一个自爱难行的地方。好，谢谢。对，谢谢委员。